这炒面啊非常好吃，但90%的人都做不好。今天你要把这个炒面学会了，全家人都夸你是大厨。我们起锅烧水，水开后先下入手擀面，这里注意把面条煮到8成熟，我们捞出来过个凉水备用，这样面条呢才会更加的筋道。过水后的面条，我们先加入一点老抽，一点食用油，用筷子给它搅拌均匀，这样第一颜色会更加漂亮，第二它炒的时候不会粘连。我们起锅烧油，油热后我们先下入鸡蛋液，这样快速的把鸡蛋炒散炒熟。炒熟之后，我们装在碗中备用。锅中再次加入食用油，我们先放入蒜末、干辣椒，不吃辣的可以不放。小料炒香后，我们先下入火腿肠，这样煸炒过的火腿肠才会更香。我们再放入洋葱、绿豆芽、小青菜，大火快速的把菜炒断生。调味我们来一点生抽，一点盐，一点胡椒粉，一点味精，这样快速的把调料炒匀。接下来把我们拌好的面条倒在锅中，快速的把面条给它炒透、炒熟、炒热，然后加入鸡蛋，来点蚝油，加一点孜然粉。吃面不吃蒜，味道少一半，再来点蒜末，这小味噔一下就上去了。最后开大火，这样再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做的炒面根根分明，特别好吃。你学会了吗？